今天或许听这样分享提出自己或许比较不一样的方向讲不一样而已就是讲另外一边而已也是在两边先做一个示范，叫两边的说辞但是不是说哪一方是对的，或许不是要这样子解释就是说这是个人的一个看法还记得我们上一章节讲不二，对不对？不二之法那这一次为什么要讲一对一对的？都讲不二都告诉我们善恶多莫思量，就是不二，不二才能进入绝对一子，一子之后才能回归无极。那这里有讲出36对当然这里讲的36对跟刚才陈老师讲的有点不太一样你看后面的解释里面有5对、12对、19对，后面他有讲，或许没有讲出陈老师那样讲是不对就是说这是六祖大师他针对36对的讲解，是后面他有补上去包括有无情的5对法相言语的12对，自性起用的19对不管了这一个方向，这个方式，这个就是一个方法但是你看他这个一个祖师大的徒众，这个10个弟子能够各为一方的祖师，也是祖师各为一方的一个助词来讲，我今教如说法不失本宗我们刚才陈老师一再强调大家都有顿悟到可想而知这世会是有明心见性的各位请想，这10位六祖大师总共传法正法总共传了43位，包括这10位是明心见性者。明心见性者他知不知道本宗一定比我们知道知不知道自性起用一定也比我们清楚那他在叮咛什么？如果不起用，就是回归无极状态的话，是无是真空状态，不起无中有妙有了。我们如果上星期6的时候有听我们的正经一讲的时候，就知道空而不空，有是真有妙有。那这个东西，你自信在不起思量作用之下，本来就没有对待，是绝对值的那个东西。那他已经大家都知道，也证悟到，不是理解。我们现在是理解我们现在是靠理解，或许在解释的理解。但是这几位，这10位是证悟者，他是证悟到那个状态值。但是还是要度众生还是要起一个念，度众生的念。那这个度众生的过程里面，绝对会动用到一些方法，这就是万法。需要什么方法才能解决这个众生的问题？我们有时候，咱讲咱世俗人我们听一个人在讲什么，有时候为了破他的那个一直方向中牛角尖，我们提出另一个方向给他听嘛这是大家都遇过的问题。比如说遇到某个朋友某个家人，他一直在想不开一个问题，然后一直想不透一个事情，在困扰的时候，我们会提出另类的一个解释法，这是一个对待了这个对待值出来的时候，为什么我们解决不了人家的问题？有时候只是希望对方觉得说，我也更改好你要听听我的想法。我们在讲跟人家对谈的过程里面，我们的心念是什么？你都爱听我讲，我这个想法才对。我讲给你听，你就是来照我这种想法，安尼就会使解决你的问题。我们的出发心是什么？是这个，那个我会起来，很大的一个我只会起来。你就是要我的想法都较好啦，我跟你讲，你就是爱安尼做较好。
这个的时候，对方或许听得进去的真的很少，他还是执着他的我。两方的我执去对谈的时候是达不到答案的，这是失的本宗。怎么样不失本宗？你能够真正的站在对方的立场，他内心里面的不圆满处，去提到另外一个对待词的时候，你是内心里面要启动他的菩提心，让他自己去体悟到他自己的自信，这样子也让他不失他的本宗，这样才有用。这个才叫真的成全。真正成全一个人是要予伊起菩提心，自己去解决他自己的烦恼，不是告诉他事情要怎么解决。我有我的经验值啊，你有你的生活背景啊，安怎讲嘛讲袂好。重点是，像我们郑经理常讲讲三宝，大家也要讲哦。讲到让那个人发菩提心才是重点。就像我们在讲道理给人家听，比后学会讲的太多了。每一个人口才都很好，都可以讲，但怎么样启动这个人内心的菩提心很重要。啊，不，你顶你放录音大好听。我们的录音带还不一定比名嘴还要好，不一定呢。我们的讲的不一定比那个真正的会讲话的人还要厉害，还要吸引人。但是他听之后呢，有受用吗？未必。不失自己的本宗，就不失自己对自信的一个说法，让对方能够启动他自信的能量，这才是你说法的一个意义。不然等于在辩论，辩论就是有高有低，你就是爱听我的。我是顿教啊，你是渐修啊，你都爱听我的，这不是本宗。这个叫做比，把人家比下去，说啊，你不信六祖的，完全是错，不是这样。不是在顿见的问题，而是在你讲述这个顿见法门的时候，你能够启动那个人自己内心的磁场能量，安尼才是重点。不是甲迄人个压落去讲，你这方法无够好，你这法门无够好，你要相信我这种这套。他们未来遇到这个问题会很多，所以六祖很殷殷切切去叮嘱他们，就是说，很多时候，那你启动，就是刚才陈老师讲，你是佛用还是众生用？如果我只是想要阐述我的东西给你听，我不管你的想法的时候，这是众生用，起了让那个人更起众生无明了。愈听愈灰，愈听愈烦恼，愈听愈无明，是在讲什么？你能够启动他内心的佛用，这是你在做佛用。如果你不能启发他的清净，不能启发他的慈悲，不能启发他的平等，安那你就是众生用。这是我们说的人的一个自我要求，要非常之高哦。所以36对后解就不在这一次讲解释哦，这在后面有。出没即离两边，任何事情都是两个面的对待。你能够讲出一个是，就一定有一个非；有一个好，就一定有一个坏；有一个善，就一定会有一个恶。这叫对待。但是自信，后学之前讲，自信是不二法嘛，就是超越对待词，不失善恶的对待。那我们在讲的时候，我嘴巴讲一个对待词，但我内心不起对待用，这就是分别义非义，就是六祖之前跟我们永嘉大师谈的一样。我可以起一个分别，为什么起分别？因为你提出一个问题。如果你没有这个问题，我自心里面根本没有这个东西，对不？懂后学讲的意思吗？你没有起一个，比如说小美跟后学讲一个她教小孩的问题很困难，她没起这个问题之前，后学心中没有这个问题，对不对？她起了这个问题，我必须要一个对待词给她。那这个对待词里面跟她自心里面的有没有关系？其实没有关系。但为了破她这个时候的执着，必须起一个对待。所以说一切法莫离自性。讲到绕到后来是跟你讲什么？你不了解自性，没有明心见性，你讲出来的法还是落在对待词，不进入绝对。佮安怎讲，人我拢找到你的空方，就亲像后学，
高安老杠，高安老共，怎么听都有漏洞，怎么听都会得到另外一个对待值出来，因为候选人没有明心见性，这是这个的逻辑了哈。啊，所以，我们三科法门先不介绍哈，先介绍自性能含万法，名含常识。一直到整个皆从自性起用哦，这整句话是什么？就是陈老师一直在强调的，我们宇宙一切万法的来源怎么来？这个宇宙形成，包括你内心的这个宇宙形成的一切宇宙万法的来源怎么启动？自性能含万法。各位浅显，这个能含万法，有说一定是善恶正邪吗？没有，没有，它没有分别，没有分别，现在是善恶正邪的问题。含常识就是不管什么物件都可以出处，他没有在挑档案的。以年轻人来讲，就是我没有设定一个档案值，什么样的档案都可以进入这个区块，这个档案库里面。我没有挑选一个标的，说这个只能比如说是照片档，还是什么文字档，还是什么档，没有，他没有选择，一切都进入这个档案里面。若起思量，一定会起作用，不起作用回归无极无生老母。那一天礼拜六的时候，我们正经里有讲，回归无极无生老母时候是怎样？不起作用，但不是代表它没作用哦，不是死的哦，不要断章取义哈。不起作用底下就是整个无极的状态，无对待的状态。起思量，起一念的思维，就开始转世。转世后面有解释叫莫那识，它这里的识不是第六意识，也不是前面的色受想行识这个识。转世的意思说，开始有我爱想，开始我之后呢，不生出六世，我们会出六门，见到六层的世界。所以我起作用的这个事，如果是清净的，比如这样讲，我是清净的，我的起的生的六世，出的六门，见的六层，这样的18界有起的作用，看到了一切世界叫清净。所以佛起作用是一切清净的，咱众生起作用讲是污秽的。佛不起作用，就是回归无极，叫涅槃。既然称佛，它是有起作用，所以涅槃跟佛不一样哈。所以自性若邪起18邪，自性若正起18正哈。或许这里的这个邪正哈，跟刚才各位前贤分享的都不太一样。或许的感觉比较不一样，就是说，邪的意思就是有两边，不是邪恶，不是正邪的邪。这个邪就是你落入两边，正就是离两边，不是在我的念头、我的心邪了，我起了一个恶念，我起了一个什么念，不是这样而已。标准值可以再提高一点，就是说，这个邪就是说我心生出来的那个心，就是会落入两边，这个叫起邪用，这个叫众生用。我起的心念里面不落入两边，就是中道，中道就是中间不立，起两边不着两边，中也不存，这个东西叫做正用，也就是你真的自性起用。那陈老师刚才讲，我们很难去分，到底是咱意识出来，还是咱主行出来？但后面前奏，但是后学必须讲，这个理解性、逻辑性是这样子。
就是我们心念起来能够不落入两边。我起了一个善，不好意思，这叫两边。我起了一个恶，也叫做两边。唯一的至善，超越善恶的那个至善，就是正。这个正不完全是正邪的正，这是超越正邪之上的正念，这是不一样的东西啦，后学的感觉了哦。那所以再回归来讲，三科法门里面的五音12路18戒。后学记得那个有一个人问大珠和尚，他说什么叫做内外啊？前面不是有前面的那个文章里面有提到不二之性不二之性即是实性嘛我们的自性是不二之性它是怎样？后学再念一次29。实性者这不是拖时间，这是很重要，因为后学不会用言语解释，因为六祖已经帮我们讲得很清楚后学上次有讲，明跟无明，凡夫会见恶，智者了达其性无二。有智慧者不会分明跟无明无二之性即是实性，你能够去跳脱无二之性，才能够真正显露你自性。那实性是怎样？在凡愚而不减，在圣贤而不增。这一个万德的能量，这个能量体，这自信的能量体里面，不会因为你愚痴反复，这个能量体就不见，就减少了。不会因为你一直不断的修行从罗汉、菩萨、佛的果界、圣人的境界，你的能量体就增加，不是这样。住烦恼而不断。不会因为你处在这个对待的世界，这个世界是对待的，你的绝对值是存在，而且一直在用，叫住烦恼而不乱，居禅定而不急。我在无生之中能起一切的妙用，叫做住禅定而不起，居禅定而不起，因为是细的物件所以这样的不在中间及其内外，叫做道的本体。那反过来这边讲，什么叫内外？有人问大珠和尚说，什么叫内外？我们看一切外面的五音，五音是什么？色、受、想、行、识。一切的色、声、香味、触、法，会起一些心念，对不对？这个叫什么？这叫外形。内在会有什么？刚才陈老师讲贪嗔痴也好，或者是我们的六识、我们的六门、我们的六识会起一切的内在的心，一切的妄念叫内。所以外面叫彼心，彼此的彼；外面叫彼心，内在叫此心。你要打破这彼此的心，就是告诉你不能有对待你。我还要分一个，这是小美，这是我，这叫彼此。你要跳脱对等对待，一定要进入没有分别，没有分说这是谁，这是我。因为起一个我的想法，一定有一个人。起了一个人的想法是重点，是因为我先有一个我。所以我们要清楚这个心性上面的问题，透过这18戒的问题，每一个法或者一个境界、一个念头的产生，都是这18戒的一个作用，不是内就是外，它不能是内外一起，都是这样产生的。那在产生的过程，自性能含万法，这个含常识能产生的过程里面，我们怎么做到我们是佛用还是众生用？怎么去善用它还是恶用它？这是我们修道非常重要的。简单的讲，也就是说，我们内心里面不能够很圆融的时候，一定会有你我彼此不同的论点跟想法。
不要说什么，自己内心都会有正恶两个、正邪两个念头的想法。不要说跟别人了哦，我们不要讨论别人，讨论自己。我们内心里面常常会有两个，搞不好不止两个，一定有不停的一个对待一直出来。在这个对待一直出来的时候，你一直在这个对待值里面的话，我们就被恶用，我们脑袋就被恶用，因为你一直在作用这个事情上。那怎么样能够跳脱这两个对待，一直不停的对待值？你要知道自己的自信启用是什么，这个才是找到自己自信的一个。或许上礼拜有讲了哦，但是这个东西或许讲过，这是很浅的。你怎么样去察觉到自己一个念头起，又察觉到另外一个念头相对等的念头起？这个不管起的这个东西是什么，所以六祖才跟我们讲，善恶都莫思量。在你善恶都莫思量的那个当下，就是你的善用，就是福用。不晓得或许这样解释大家听得懂吗？还是越讲越模糊？会不会？不会。可以懂或许的意思哦。你在起一切的念的时候，这个都叫众生用。一定那个念一定会找到一个对等，找不到对等就代表你真的不了解你自己。我只能这么说，或许只能这么说，你没有察觉到另外一个念，非常的盲目到一种静态，叫做心有点麻痹、麻木不仁，连自己在想什么都不知道。先了解自己，才能够进入那个善恶都莫思量的那个正用，也就是自信落正那个善用佛用。这样子，我们讲出来的话语的时候，才不会有太多的偏颇。但或许还是偏颇很多了哈，因为或许没有自信启用。就是跟各位浅显分享，就是说我们在那个我们正经里有谈到的，就是说，在整个无生的那个力，哦，我们无极老母最不失本宗里面哦，正经里有慈悲，本宗是讲的什么？就是老祖宗，老祖宗讲的是什么？就是老母，老母讲的就是什么？就是无生，无生讲的就是什么？就是道的本体。既然无生，就是不会升起一切的对待。但是它可以起一切的作用，它是绝对，但是它起一切的作用。什么时候进入对待值？就是转世。这里讲的转世，你有转世的作用之后，你才会升六世、出六门、见六尘哦。所以修行在修道过程里面，怎么样时时放下自己的对待，这就是很重要。放不下对待，一定会转世。转世就是我的念头会起来啦，我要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啦，然后就会有自己的六识出来了。啊，出了我们的六门之后，看到了一切，那不哈拉伊就是叉叉，哈拉伊就是圈圈，那个在对待。这就是转世过后的，就是讲转档的嘛，一再的转档，还不是转了好几次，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在一个，我们正经里有讲哦，在一个无生就是一个无极讲的就是一个理字，理字就是我们讲的理念、理性。从你自信里面出来的这个真理出来的那个念头，才叫理念。啊，不是讲我的理念安怎，我加上一个我了啊。我的理念如何？我是个理性的存在者吗？东西我加上去，真正你从真理的角度出来的理念跟理性是没有对待值。如果我们出来的理念跟理性
是有一个对等，有一个那个跟你对峙的东西的时候，我们这个都不是从我们的自信出来。东西咱家己头壳甲咱讲，我的经验值安尼较好，我的感觉是这样比较。人家告诉我这么做，我也自己实验过是这样。但是那个不是你，不是真理，这是你的道理。你家己的道理，你家己的道理不适用在别人身上。所以人家说道理是这样，没有拣择，没有选择，而是你自己心去分别出来的啊。所以会不会很复杂？只有讲是这样。所以这就是我们要先想想自己，这个意识体起来之后，经过我们的6次转档，出了我们的6门，看到我们的6层，拜托小看一下咱看到是什么如果我们看到的都是批评的，比较负面的，就要自己小心一点。再转回来一下好吗？再转档一次，再出来。最起码做不到清净，你要做到一个善念，这最起码的要求了。如果出来的想法，看到物件，拢是感觉，这应该爱安怎才好，应该如何，安尼才对的时阵，要再转档一次哦。转档一次回来，觉得说。不是说我不会是非分明哦，不是讲这种不是不要讲什么是对不对，不是这个哦，或许不是在讲这个。事情一定会有很多层面去看的，看我们上次举的例子很好。有人说父母要怎么教，有人说要怎么做，这一定事情有很多面。但是你怎么想，别人怎么想是别人的事情，你怎么想比较重要。修道是自己修，不是看别人修。看到这个环境，看到这样的人事对待的时候，你是怎么想？我是什么想法？对，只要讲咱这个档案起用的、起的思量的到底是什么？如果不对，不要怕念起，只怕觉迟嘛。咱道场常讲的，不要怕我念头起的不对。怕你觉悟得很慢，我还在一直演，看到一个剧本不错，我在脑海一直演，演得很开心。那是你的剧本，不代表你看到那个真实相。你是把那个相转达到你脑袋里面，造成你自己内心的一个剧本，这是很要不得的。就是我们修持不失本宗，自性起用，要很注意。当然我们常常众生用，常常非自性起用，不要紧，没有关系。重点是自己要不断的精进，督促自己一直精进才可以。所以就是讲来讲去啦，还是在于自己内心的一个修持。到哪里？我们言语出来，尽量不要批判人家。即便你要提出另一个立场的想法，怎么样让对方听的时候，他是起受用的，不是感觉让他感觉讲打压他的那个主体是不可以。那我讲一句话出去，害迄人感觉讲对啦，你修较好啦，我就气了。我们很容易这样某小美浅显，你都应该安怎哦，咱是苦口婆心，咱觉得苦口婆心甲讲，结果伊感觉讲，嘿啦，对，你修了较好嘛，我都较无修了较歹啊。这样就是让他菩提心又下降，没有起菩提心。所以咱一句话讲出去时，我们是让他想另外一方是对哦，因为伊接触到这项，咱想看别项嘛看这个接触，但是咱不是用分别心甲伊讲。不要让他起一个更大的分别跟更大的妄想，那就是妄上再加妄，很恐怖。我们是在助人还是在考导人？很可怕哦。我们一句话
是在成就一个人，还是考倒一个人，是真的。所以有时候我们讲出来的话语真的要三思，说不思量，但又要叫你思量一下，稍微思考一下。如果这句话出来对那个人没有什么帮助，真的不要讲。伊不会本来人伊听都还不错，他自己还会解读一点，结果你喉咙去了，哇，中毒越深，安了如海哈。好，所以时间到，那今天就讲到这边。